大家晚上好啊！今天为大家录制一首神曲啊，喜欢的可以点赞加转发啊！为大家录制一首《一人我两袖清风》啊，送给你们啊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吧。你们好啊，我还是那个吕小布啊，一首另类《一人我两袖清风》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开心快乐。有你们的陪伴的日子里，我真的过得很开心很快乐。一首一人我两袖清风送给你们，喜欢的宝贝可以点赞加转发评论666哦。一人我两袖清风，漫步在那阴雨中，空空空一空空，一切往事化为风。满城他朦胧细雨，兰花洒下佳人句，高榜题名天下许，花轿把那佳人娶。天配那才子佳人，千辛万苦进仙门，空空空一空空，琵琶弹起奏乐声。江山她美如画，得你便是得天下，你在我心是牵挂，谁若动你我杀天下。望着这片山河，帝王玉玺谁敢夺，空空空一空空，天下已在我心中。君子他爱红颜，笑那沧海和桑田，红颜伴那似成仙，笑看一切人世间。转眼已过30年，尝尽所有苦与甜，空空空一空空，如何放下帝王称。爱恨情仇乃知己，怪我当初爱上你，一切都是情非得已，在此握起手中笔。秋风我吹散落叶，没有你的世界，空空空一空空，忘了东风旭日升。好了，一首一人我两袖清风带给大家啊，下边可以帮我多多转发多多评论，宝贝们拜拜。